8岁那年，长安街的算卦先生给我算命，这小姑娘命格贵重，将来必定有大造化。先生，你说的可是当真？大富大贵之相。于是自那日起，我娘便不再让我干粗活，她将我养得十指纤纤，身段如柳，只等着日后许个好人家。可谁也没想到，及笄那年，我爹将我嫁给了隔壁卖豆腐的哑巴。听邻街的阿婆说，我出生的时候，我娘不是很高兴。怎么偏是个丫头？想生个小子能帮我杀猪卖肉打下手，一个姑娘家哪有将猪摁住杀掉的力气？事情的转折发生在我8岁那年。林家嫂子，你家这闺女长得真标致，跟画里走出来的一样。张家和黎家祖上3代，可都没出过这般好模样的姑娘。这丫头到底是像了谁？老先生，您喝碗热汤，受累给这孩子瞧瞧。这姑娘命格贵重，将来必定能有大造化。清河，走，咱们回家去。算卦的说了，咱家清河将来是大富大贵的命，姑娘家最大的造化，那不就是嫁个好郎婿吗？长安街上骗子多，你也信？若他是信口胡诌的，又怎么会一口爆出清河的生辰八字，一个字都不差？从今儿起，我一定要按照名门淑女那样教养清河，等他长大后，必然能寻到一门好亲事。去，回屋待着去！一个姑娘家的，沾了满身的猪骚味可怎么好？日后还怎么寻婆家？教养着也成，总归是个姑娘。打今儿起，不许去铺子上抛头露面了，多跟你王婶学学，在家做做绣品。娘，我以前不是帮爹杀猪吗？那是以前，算命先生说了，你有大造化，得修身养性，养得金贵些才行。清河，快趁热喝了，这是娘特意托人买的燕窝，最是养颜。娘，这燕窝喝起来跟咱平日里吃的银耳也没啥两样。胡说，那些大户人家的小姐可都是吃这个养出来的，你得日日喝着，身子骨才能养得娇贵。乖，都喝了吧，这玩意儿可金贵着呢。哟，林家嫂子，你家清河这模样是越长越出挑了。瞧这身段，这脸蛋儿，简直是10里8乡生得最齐实的丫头，活脱脱一个美人坯子。那可不，这孩子生来就是个有造化的。我呀，就盼着我家清河将来能嫁个顶顶好的人家，否则，岂不是辜负了她这番容色？是这个理儿。清河这模样，一般人家哪配得上？哼！想赊账没门儿，少一个子儿，老娘追到你家门口骂上3天3夜，你试试看。听说了吗？林屠夫要把他家那个娇滴滴的女儿许给江家那哑巴。什么？林嫂子不是天天说清河要当官太吗？是呀是呀，清河那丫头我见过，水灵的像官宦人家的小姐。那个卖豆腐的当真是高攀了。清河，你爹疯了，他竟然把你许配给了隔壁那个卖豆腐的哑巴。哑巴？江家那哑巴长得倒是不错，可谁家舍得把闺女送去吃苦？就是，
上面还有个那么泼辣的姐姐，又是卖豆腐的贫寒人家，说亲的见了都绕道走。我不同意！林大壮，你是不是猪油蒙了心？我辛辛苦苦把清河教养这么大，是为了让她去当个抛头露面的豆腐娘吗？我家清河明眸皓齿，闭月羞花，县太爷家的公子都配的，你倒好，要把她塞给隔壁那个卖豆腐的残废。好人家，你口口声声说好人家，什么是好人家？是城东那个妻妾成群的富商宋家，还是城西那个规矩大过天的赵氏郎家？可那也不能配一个卖豆腐的贫苦人家呀，他家还比不上咱家天天有肉吃。清河嫁过去不得吃一辈子苦啊！我娇滴滴养大的女儿，再怎么样也得配个高门大户啊！你天天念叨高门大户，可你晓得那些人家的门槛有多高？便是把你我的脊梁骨折断了打个落，咱也够不着。咱清河生得好，可若是真进了那样的门户，能不能做正事先不说，那定然是要吃苦受罪的。你忍心？可之前那个算命的说，咱家清河命格贵重，有大造化。什么命格贵重？什么大造化？在你眼里是尊贵，在我看来，那就是白日做梦。我爹和我娘不一样，我娘日日挂在嘴边的那些贵气，在她眼里不过是飘在天上的云烟，哪怕我穿得再好，也改变不了我是村姑的事实。屠户家的女儿配个菜农，配个小贩，那才叫门当户对。配隔壁江照也没什么不好，豆腐炖肉最有滋味。再说离得近，日后清阁那受了欺负，你提上斩骨刀就能过去做主。清河啊，娘虽然平日里泼辣，可这大事上总归还是得听你爹的。那个算卦先生的话，娘不敢再偏信了。这女人的终身大事，一旦选错了郎婿，那可是要脱层皮的。离家近点儿，也好有个照应。林大哥、林嫂子，江家来给清河下拼了。家里没个大人商量，就我和江照两个瞎琢磨，也不知这些东西够不够说。8匹布，还有胡椒，这江家倒真是不怕掏空了家底。若是有什么不妥当的地方，还望婶子直接同我说，千万别客气。咱家虽然清苦点，但绝不能叫清河还没进门就受了委屈。够了够了，江家大丫头这心思咱都瞧见了。哎，这么沉的聘礼，在这甜水巷倒真是头一份。站得倒像林子里的翠竹似的。从小到大，阿娘总说我的郎君该是文质彬彬的秀才，或是骑大马的状元公。那些公子少爷是执笔弄砚的，哪会像他这样？不行，我不甘心，我不信我这辈子就只能窝在这窄巷里，守着个磨豆腐的哑巴。张清河，你不能烂在这里。玉娘，快走，晚了船就开了。哟，这两个丫头生的可真水灵，快上船来。喏，把这卖身契签了，带你们去大户人家当个体面的丫鬟，也比在这穷巷子里蹉跎一辈子强。玉娘，你娘收了银子把你卖了，你当真不怨？这有什么好怨的？我娘说了，去高门大户做个得脸的女使，吃穿用度那跟正经人家的小姐也没差什么。虽说得遭2年罪，受人驱使，可等我攒够了钱，赎身出府，见了世面，那时候我想嫁谁就嫁谁，谁还敢小瞧了我？从前阿娘总念叨我这副容貌够得上那些高门大户选女使的门槛，叫我去试试，我却死活不肯。
那时候我总觉得自己是个金贵的，去伺候人实在是跌份儿。现在想通了，想通了。从前真是愚蠢，与其一辈子窝在那逼杂的巷子里，起早贪黑的做一个抛头露面的豆腐娘，倒不如去富贵人家做个女使。宁娶大家婢，不迎小家女。等我在大户人家长了见识，将来一亲时，谁还敢拿我当寻常屠户家的女儿瞧？那还等什么？清河，快上船！谁？啊！江照，你怎么会在这儿？江照，你怎么在这儿？松开！清河，别跟他废话，他一定是来堵你的。快啊，再不走可就真走不了了。拿这个往他头上招呼，快点！爹娘生养我一场，我若是为了逃命在这闹出人命官司，那我就真不配为人了。多好的苗子啊，可惜了，真是可惜了。今日你不敢走，日后就等着在那豆腐坊里烂死一辈子吧。完了，梦全碎了。从今往后，我张清河只能是个普通姑娘了。你这个不知天高地厚的小兔崽子，竟还学会逃婚了！看你爹我今天不好好教训教训你，我就不姓张！爹，我错了！啊！别打！张老爹！阿昭，你……阿昭，你莫要护着她！这姑娘原就是被我给养歪了，心大了，竟敢做出这种叫张家和江家都没脸的事儿。今天她就该受受教训。婶子，您言重了。小姑娘家临出嫁闹点脾气也是有的。这桩婚事原本也是我们江家高攀了，清河心里不愿意，我这做姐姐的也能理解。如今既然闹了这么一遭，若是清河执意不肯，这婚事不如就此作罢吧。我们江家虽然日子过得清寡，但到底还是有几分骨气在的。松开！江照，你怎么就这般固执？人家都这般折辱你了，你倒好，还上赶着往上凑，你还要不要脸皮了？走，跟我回家。婶子阿叔，我家里那些酒水吃食都已经备齐了，如今说退，怕也是不妥当。若是清河自己愿意，那婚事还是如期办了吧。愿意，愿意，这孩子就是一时糊涂。对，如期办，一定如期办。这日子定得急，总算是什么都备齐了。清河既嫁了人，日后便收收心，好好过日子。若是受了什么委屈，尽管回来告诉爹娘。你爹惯会杀猪，若是那江照敢待你不好，阿娘，上轿吧。你做什么？江照，你先停下。你是叫我吃饭？闹了一整日，
确实是饿了。既然是叫我吃饭，方才那般急着脱我喜服做什么？你干什么？你怎么知道我膝盖有伤？你是说白日里我出喜轿被喜服绊了一脚，你就发觉了？人都说聋子眼睛最亮，你虽不会说话，看事情倒是比旁人都仔细。江照呢？这时辰准是去铺子上忙活了。虽是清淡了些，倒还算是有心。这粥里还藏着蛋。踩起来。阿姐，我……哟，这媳妇儿才进门一天，你倒是学会护犊子了。阿姐，这……逃过一回婚，叫他被人平白耻笑了去。阿姐这心里终究是咽不下这口气的。这才什么时辰？起了，新媳妇儿，寅时已过，该下地干活了。江家磨豆腐有规矩，不用驴拉，全靠人推。你过来，只有人手细细磨出来的豆腐，才够细腻香香。手上使劲，人推出来的豆浆才细腻，这磨出的豆腐才叫醇香。阿姐，这石磨实在是太沉了。江照，你是卖豆腐的，你媳妇儿若是连豆腐都不会做，以后这生意还怎么做下去？这不是还有阿姐你在吗？江照，你听清楚了，我是你阿姐，不是你阿娘。纵使如今这铺子是我在管事儿，可我日后总是要出嫁的，到时候这偌大个铺子，便只靠你一个人撑着吗？李大哥，我要这几束。江照，你慢点儿，这一大早的你要说什么？江照，你慢点儿，你这比划的是什么呀？呀，回门，今儿是回门的日子。哟，可算舍得回来了。死丫头，也不瞧瞧这时辰，定是你嘴馋贪睡，这才耽误了功夫。娘，你可真冤枉我了，分明是有人没换我，我哪里敢耽误？阿照，快进来，这大日堂的，累坏了吧？阿照来了，快坐快坐。阿照啊，我家清河打小被惯坏了，最是不懂事。这几日他没给你添什么麻烦吧？他在家可曾睡到日上三竿还不起身，
可曾躲懒不肯操持家务？啊，那他可曾惹得你阿姐不快？可曾由着性子乱来？可曾……爹，您消停会儿吧。您这一出接一出的，倒是让人家安安生生的吃顿回门饭啊。哦，瞧我这记性，我忘了阿赵得腾出手来回我的话，怪我。你这老头子真是老糊涂了。多吃点儿，回了家可别说老丈人家没管够饭。爹娘，时候不早了，回门不过夜，我们也该回去了。好闺女，跟娘交个底，你和江照圆房没有？娘，您这问的是什么呀？你这死丫头，都嫁做人妇了，还整日里娘啊娘的撒娇，你如今也是该学着做娘的人了。晓得了，您别说了。说正经的，这几天过下来，他对你到底可还好？自然是好的。新婚那天，他见我膝盖有伤，守了我大半宿敷膏药。寻常人家的郎婿，怕是没他这份体婚心。我瞧着江照这孩子性子恬淡温厚，是个能过日子的。江家虽不富裕，好歹也有一份薄产糊口。清河，你莫要因着从前那些心气儿高就瞧不上他。听娘一句话，抓紧圆房了，生个娃儿，这日子才算扎下了根。至于他那个阿姐江映，瞧着也是个实诚孩子。他如今搓磨你几分，那是因为你逃婚的事叫江家没了脸，他心里有气。你要晓得轻重，别跟他硬顶。待你日后和阿照把日子过红活了，他这气性也就磨没了，明白吗？明白了，娘。闺女，你记着，这圆房啊，最好选在月圆之夜，讨个好兆头，这样你们小两口往后才能夫妻和顺，百年好合，早生贵子。娘，我不听了！江照，咱们回去了。江照，那竹太硬，要不随你便。这豆花点的太老了，入口跟吃渣子似的，谁买？阿姐，我下次注意。还有这豆渣，绿的一点都不干净。磨豆腐的本分都叫你给丢了。这豆渣绿成这样，白瞎了这些好豆子。横竖我是做什么你都瞧不上眼，这铺子我不去了便是。若是这般回去，阿娘准又要念叨我不懂事，少不得一顿说嘴。还是罢了。要2块刚出炉的桃酥。哟，阿映啊，今儿太阳打西边出来了，怎么没见你家那俏媳妇清河跟着去铺子里呀？她劳累了数日，也该歇歇了，总不能叫新媳妇儿日日跟着忙碌。咱们江家可没那刻薄规矩。哟，歇歇，你家弟娃这新媳妇儿可得看牢了，那聘礼银子可是花了大价钱的。若是再像从前那般这野汉子跑了，你们江家可就不划算了。李婶儿，什么跑不跑的？小姑娘家的，出嫁前闹点脾气，不过是去亲戚家住了一夜，怎的到了李婶嘴里就成跑了？莫非李婶家的闺女儿隔3差5回趟娘家，也是跟着野汉子偷跑了？你胡扯什么？不知道，他竟是在外人面前护着我。跑不跑的，原也不与我相干，我不过是随口说说。只是我这老婆子心疼你那弟娃，实在是命苦啊！刚出生就克死了双亲，自己又发高热成了个哑巴，
没个爹妈教导，如今若是连媳妇儿再跑了，真是绝门的命。李老婆子，你再说一遍！这个老混账！哎呦，哪个杀千刀的暗算老娘？呀，原来是李婶儿啊！怪我顽皮，闲得没事儿乱踢石子，没成想竟惊了您老人家。李婶儿，您没事吧？您看这路滑，您慢着点儿。您看您年纪大了，这要是摔着了可怎么好？不过说来也巧，这巷子里这么多人在走，怎么偏就落到您身上了？还是说您老人家天生便比旁人倒霉些？原来如此，若非如此，您的一双儿女怎的就没一个圆满的？旁人最多是克夫克妻，您倒好，是克儿克女呀。重不重？我帮你分担些。我今日偷了懒，去城里买糕，回来晚了，铺子里的生意还忙得过来吗？你这摇头，是说忙得过来，还是忙不过来啊？呆子，吃个糕都能发愣。瞧人家这小两口，感情瓷实着呢。阿姐，那是欣慰吗？这绿布得扎紧了，不然豆腐出来的口感就不对。晓得了，阿姐，我这就重新扎一道。这世道，女子保住生命不易，毁了却在弹指间。阿姐那日能护着我，我吃这点苦又算什么？阿姐，咱们这豆花虽然滑，但总是这一口酱，是不是寡淡了些？街头巷尾都是这么卖的，有的吃就不错了，谁还挑三拣四？那些卖力气干活的汉子，光吃咸味可不顶饱，要是能添点荤腥气，生意准能更红火。江照，你帮我看着火，这肉面得细细切了才入味。葱姜蒜得先爆香，肉末得煸干了才香。快尝尝这肉末豆干的浇头，滋味怎么样？那就成了，等明天咱们就试着卖卖看。阿姐，我琢磨了个新浇头，想在豆花里添点猪肉末。我知道猪肉价贵，但我爹那边能给匀些实惠新鲜的，咱们摊薄了算，成本也行。你们说怎么做便怎么做吧。阿姐，你不反对？这铺子原本就是爹娘留给阿照的，往后自然是你们两个当家做主。阿姐嘴硬心软，这是要把家底儿都交托给你呢。哟，张家小娘子，今儿这豆花味儿不对啊，怎么这么香？大哥好眼力，这是咱们新添的肉末浇头，原来的豆干豆花还是2文，这肉末的得卖3文钱一碗。3文就3文，
给我来一碗尝尝鲜儿。好滋味！再给我盛2块豆腐带走，回家炖肉吃。江照，这就全卖空了。看来这铺子离了我也塌不了，成，往后这儿就归你们管了。请让花一般。阿影，你穿这颜色定是极好看的。瞧瞧，还没出嫁呢，就在这跟野汉子拉扯，真是没半点矜持，就是真不知廉耻。清河，你向来是个会打扮的，帮阿姐瞧瞧，这身衣裳配个什么发束好？阿姐生的匀称，穿着月影纱呀，最忌讳垂头丧气的，得梳个垂云髭，才显出那股子飘逸劲儿。若是穿这身大红的，那可得配上赤金的簪子，才压得住这颜色。阿姐操劳了半辈子，如今要议亲了，咱们总得拿得出像样的东西添妆。李安那家伙，非说这镯子配我，死活非要塞给我，推都推不掉。该死的李安，竟让他抢了先！一只哪够，这只你也得带上。他送他的，我送我的，那李安想抢先卖好，门儿都没有。阿姐，你就2只手一起带着，看谁敢多嘴。这李安是个深藏不露的啊，这排场甜水巷多少年没见过了。阿映啊，不是大婶多嘴，这李安出手实在阔绰的有些吓人，他一个卖布的哪来这么多钱？你可得留个心眼儿，别是遇上骗婚的了。婶子，您就别替我操心了，总归我也是个没人要的老姑娘了。要身家没身家，要身段没身段的，他费这么大劲能骗我什么？再不济，若是真在那边受了气，遇上个负心人，大不了我一纸和离书回来，继续卖我的豆腐。总不见得到时候清河会嫌弃我，容不下我这个阿姐吧？自然不会，阿姐，你便是这一辈子不出嫁，咱们也都是和和气气的一家人，谁敢嫌弃你？呸呸呸！瞧我这嘴，大喜的日子净说这些丧气话。不论如何，今日阿姐出门子，我这做弟媳的，祝阿姐和姐夫举案齐眉，琴瑟和鸣，日子过得比蜜还甜。
等会儿，婶子，我跟清河说几句话。从前阿娇闹着非要娶你那阵子，我这心里总是不踏实，觉得你生得太好，不是个安稳过日子的良配。可如今瞧着，我这弟弟虽然固执，却到底是做对了这一件大好事。也不枉他将你放在心里这么多年。放在心里很多年。新娘子出阁喽！我和江照从前当真见过。放在心里这么多年，这到底是什么意思？好的。江照，你先停下。阿姐说，你把我放在心里很多年。江照，咱们从前当真认识吗？咱们虽说都住在这甜水巷，可你幼时忙着操持家业，极少跟我们这些孩子玩。我8岁起就被阿娘关在屋里学刺绣，大门不出二门不迈，我实在记不得咱们什么时候有过交集。6岁？你说你6岁那年？哑巴贼，这豆腐肯定也是偷来的。偷东西还不说话，给我打这个哑巴贼！干什么呢？都给我滚远点！雪，这疯丫头杀猪回来了，快跑啊！原来是那次
我那会儿才6岁，只当是随手赶了几只野狗，哪会晓得这桩你点子搬不起眼的小事儿，你竟记了这么多年。若是我早晓得这桩事，那时定会一把揪起你，把你提到我家去。我也得让我娘1日3顿的给你喂谷物汤，把你喂得跟我一样身强力壮。我会告诉你，喂，小萝卜头，日后要是有人再敢欺负你，尽管来张家铺子寻我。看来你喜欢的压根儿不是现在这个娇柔纤弱的张清河，而是那个满身猪血、神兵天降的小罗刹呀！江照，阿姐现在虽然嫁进了李家，可这铺子毕竟是她辛苦撑起来的。我想着，咱们每个月盘完账，把盈利分出一半给阿姐送去，你看成吗？这一半的分红，阿姐拿着也能傍身，免得在那边受了气没个去处。虽说姐夫李安家里阔绰，那是他的本事，可阿姐手头得有些自己的私产傍身，这腰板才能挺得直。这一半的分红，咱们得雷打不动的送去。谢谢。生意越来越好，这猪肉用的也快，总不能老是回娘家白拿阿爹的。可要是真给银钱，阿爹那性子定要跟我生气的，怪见外的。哟，阿赵又来了。瞧瞧，我虽是生了个闺女，可这也算是白得了个大儿子呀。回回送肉过去，这小子就变着法的给我提酒来。哈哈哈哈，划算，真是太划算了。哎呦喂，张屠户，您悠着点儿，那刀尖可贴着手指缝过去了。怕什么？我这刀法，那是阿教这好酒喂出来的。你再喝，你的手还要不要了？再让我瞧见你，你喝得五迷三倒的去摸杀猪刀，老娘先把你的酒坛子给砸烂了！啊！你个老不死的！不喝就不喝，这么大火气。江照，你瞧那儿。如今这世道太平，登州哪来的乞丐？莫不是哪家贪阄的醉汉走失了？玉娘，
你当初不是去大户人家当女使了吗？怎么把自己搞成了这副鬼样子？到了，玉娘，这是你家。不管在外头遭了什么罪，回了家总归有你娘疼你。哪家来的下贱婆子，也敢不要脸的往我家门里钻，也不撒尿照照自己那3两重的骨头，配不配进我王家的门？娘，我是玉娘啊，娘。我女儿在那苏州大宅子里头做体面的上等女使呢，一个月拿多少月里银子，你知不知道？瞧瞧你这落魄样，也敢冒充我女儿！走走走，快滚！莫要脏污了我家的门槛，平白招了晦气。这明明就是玉娘啊，自小看着长大的，怎么可能认错？哎，王婶这是怕丢了那5两银子的老脸吧？这个响婶啊，哎姐，来下来走。玉娘。玉娘，别哭了，咱们不求他。玉娘，你这一天没吃东西了，饿不饿？走，先去我家里，我锅里刚炖好了鲫鱼豆腐，热乎着呢。玉娘，玉娘，没事了。苏州大户人家，那船啊，根本没去苏州，他带着我一直往南走，走啊走，走到了江南最红火的瘦马园。我在那儿被教着怎么伺候男人，做了整整2年的瘦马。我好不容易逃回来，想告诉娘，咱们都被骗了。我想回来吃口热饭，想回家啊。玉娘，你别站风口上，跟我走吧。幸好，清河，幸好你没跟我一起上那条船。幸好，江正，快去拿那件厚实的外衫，快走。玉娘，玉娘，玉娘！
江南瘦马那身段，这2年指不定伺候过多少男人呢。可不是嘛，这下王婶的老脸可丢到护德河里去了。玉娘，好闺女，快喝2口。阿娘特意让你爹去铺里挑的大棒骨，熬了整整3个时辰。别想了，都过去了。阿娘往后天天这么喂你，总能把你的魂儿给喂回来。阿娘，您从前不是最在意我的容色吗？总说要把我养成个娇滴滴的美人儿。如今您这1日3顿骨头汤的胃，就不怕给我贴了一身肥膘，坏了您精心养出来的娇俏模样？从前我是猪油蒙了心，总想着我儿生的这样好，万不能浪费了这天赋，非得好好教养着，指望着你嫁进那大宅门才叫圆满。可如今瞧着玉娘，我才觉着实在是我狭隘了。这世间的缘那样多，又究竟怎么样才算满？那长安街算卦的老头，指不定就是为了那1碗肉信口胡说。我偏生当了真，魔怔了似的，白白耽误了我儿这些年。亲娘，玉娘，这里虽冷清，但总归没那些流言蜚语。往后你就在这儿受些香火供应，没家人惦记不要紧，佛祖会照看你的。怎么又是古有汤呀？江照，这几天我喝的嗓子眼里都是这股味儿，再喝下去，我真觉得自己都要变成一根大棒骨了。我病已经好了，真的，不信你看，我这脸色都红润了。你这副样子，跟那晚在码头拦我的时候一模一样。现在想想，那晚在码头，若不是你死死拽住我，我的下场怕是比玉娘也好不到哪儿去。成，既然你要我喝汤，那咱们换个法子。江照，这可是我阿娘专门送来的果酒，你把它喝了，我就把这碗汤喝个干净，怎么样？怎么不敢喝呀？这下放心了吧？别看了，这酒啊是我阿娘亲手送来的，滋味当然不一般。我娘送来的东西，你倒真敢一口嫩。行了，别在这傻坐着了，跟我进来。
阿娘说要选月圆之夜。没有月亮又有什么打紧？我的月亮已经落在心上了。以前总觉得自己生得好，何该过那人上人的日子。现在想想，那些虚无缥缈的念想，竟抵不过你这一双暖手。江照，慢点儿，我许是昨个凉着了，不打紧。行了，别慌了，这哪是病啊，这是喜脉。哟，江家的小子，听闻你家媳妇儿怀上了。哎呀，我就说清河这丫头是个有福气的，这下江家可有后了。那江照平时闷葫芦一个，今儿这笑的后槽牙都快露出来了，脸最后咧得更开。清河，娘给你带好吃的了。清河，娘，快，趁热喝了这碗骨头汤。你爹今早特意挑的最新鲜的大棒骨，熬了足足3个时辰。娘，您这天天提仗鸡蛋往这儿跑，我都快被您喂成大肥猪了。我那时只当是图个心安，整日里逼着你学这学那，总想着让你高价。可如今看来，守着江照这么个知冷知热的良人，怀里揣着个娃，这安稳日子比什么虚头巴脑的造化都强。我儿这才是真有大造化。清河，阿姐看你来了。这可是宿州最好的燕窝，弟妹你多补补，回头生个像你一样俊俏的大胖小子。行了，别在这显摆你那些劳啥子，快去帮阿照把那磨盘修一修。我跟你们说啊，那江家的天天大鱼大肉，这派头不知道的还以为怀的是金疙瘩呢。人家张屠户有本事，乐意贴补闺女。你贴补又怎样？到底还是个卖豆腐的。再说了，这老子是个哑巴，万一这生出来的孩子也是个不会说话的闷葫芦，那才叫热闹呢。我以为这般安稳能长长久久，却忘了甜水巷的风从来都不只是温柔的。瞧瞧江家那小蹄子，如今肚子大了，被那哑巴捧在手心里当祖宗供着呢。那也是人家有福气。福气，我看是心也难收。你们忘了他成亲前逃婚的事儿了？那晚在码头跟多少野汉子拉扯过，谁瞧见了？如今这怀的，指不定是谁家的种。江照那憨货，也就是捡个现成的便宜爹当。不仅如此，我瞧着张屠户天天往江家送提包，那是白送的。这清河借着身孕，早就把豆腐铺的银钱把持得死死的。江家爹娘留下的那点老底，我看全被他偷着运回张家私库去了。江照这就是引狼入室，迟早得被吃个精光。还有那死掉的玉娘，你们不觉得奇怪？玉娘生得出挑，她清河也生得出挑，偏偏玉娘落了那种下场，她却安稳做心腹。阿英，怎么走这么快？这绸缎重得很。李婶本就看不得江家日子风火，这些安撒话
一字字不落带地钻进了僵硬的耳朵里。阿姐，晚饭想吃什么？我去。不劳烦，你现在金贵，还是回屋歇着吧。没事，阿照，阿姐累了。阿爹老腿疼，阿娘一到冬天就咳嗽，得给他们买2身最厚实的冬棉。阿姐，你什么时候？我要是不来，竟不知道这江家的血汗钱给张家供得这么顺手。清河，你这是拿江家的产业去填你张家的私库吗？阿姐，我只是想给爹娘买件棉衣，他们冬日里守着肉摊儿，受着穿堂风，实在太冷了。这银子是从我那份红利里攒下的。这银子是江家的！这里每一分力都是江家的血汗，不是你回娘家充面子的私房钱，更不是你贴补张家的钱庄。怎么不说话了？心虚了？你当年逃婚，辱没江家门楣，让我弟成了全巷子的笑话。那时候你怎么不想想江家？如今你怀着身孕，仗着我弟疼你，便觉得可以明目张胆私拿家产了？你当真以为我弟天生老实不会说话，就可以任由你这种心气高的女人拿捏一辈子吗？阿姐，我从未想过拿捏江照，我只是闭嘴！这银子你一分也别想动，只要我江映还在这个家一天，你就休想把江家的东西往外倒腾。我看着那些脏了的豆腐，就像看到了自己这段日子苦心经营的安稳，在阿姐的一声声质问中碎成了粉末。我没有私拿家产，这账目上每一笔进效出地都记得清清楚楚。我张清河做事坦荡，这给爹娘买冬衣的银子，江照是知晓的，他亲口点的头。阿姐，你难道连自家亲弟弟也不信了吗？我嫁进江家这些日子，起早贪黑守着磨坊，为了让这生意红火，我琢磨肉念豆花的方子，熬得眼睛都红了。我对阿姐你掏心掏肺，每月分红半分不敢差了送去宿州，我从未有过半分二心。阿姐，咱们是一家人，你怎能去信李婶那些糟践人的闲言碎语？闲言碎语，若是只有一人说也就罢了，可现在满巷子的人都在戳我江家的脊梁骨。你本就是被张婶子教养的眼高于顶的性子，十指不沾阳春水。当年若不是江照死命在码头拦下你，你这会儿怕是早就跟着玉娘不知道死在哪条道上了，是不是？江照，你这是要为了这个女人跟你亲姐姐反目吗？我这都是为了谁？我是怕江家的家底被这个心野的女人搬空了。你这个糊涂虫！不准碰他！阿照，你刚才喊出声了。
这到底是干了什么？阿英，阿照这孩子命苦，你这个做姐姐的得护他一辈子，得让他有个像样的家。阿姐，这个月的进项不错，咱们给阿照添身厚实的大衣。阿照，对不起，是阿姐糊涂了，是阿姐糊涂了。那声沙哑的不准碰他，震碎了所有的闲言碎语。阿英，你怎么能说出这般混话？这可是你亲弟媳，肚里还揣着你们江家的种啊！当年我娇养清河，那是信什么算卦的胡话？我是亲娘，我是疼她，想让她这辈子少受点罪，不至于像我这样磨粗了手脚。当初江照豁出命去码头把她拦回来，那心里装的全是她。清河嫁过来，起早贪黑，那是把江家当成自己的命根子在守啊！你怎能被几句烂心烂肺的闲言碎语，就伤了自家人的心？看什么看？谁再敢往我家吐唾沫星子，老子这杀猪刀可不认得街坊亲里！清河，是阿姐错了，是我被猪油蒙了心，听了那些混账话。阿姐委屈你了，也委屈了阿照，我这脑子真是不如豆腐渣。阿姐，别说了，我都明白。这月赚的不少，照老规矩，一半留着家里使，一半我自个儿存着当私产。我这辈子啊，有阿照和你，算是彻底没了后顾之忧了。清河，孩子，听见了吗？生了，生了！这孩子呀，就叫江念安，盼他一生平安顺累，不念繁华，只念安稳。清河，以前李婶嘴杂，你别往心里去，给孩子添个礼。谢过李婶了，快入座喝杯喜酒。清河，当年算卦先生说的命格贵重，从来不是嫁入高门、享尽荣华的大造化。这柴米油盐的寻常日子，便是我此生最好的造化。我叫张清河，是屠夫的女儿，是豆腐房的老板娘，是江照的妻，是江念安的娘。